这里是澳大利亚首都堪培拉，大约200位法轮功学员在国会大厦前举行集体练功和集会活动。Australia, the government, the MPs, speaking on behalf of the Australian people, have to make concrete steps and make it very clear that the transnational repression is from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集会的主题是制止中共的跨国镇压。西藏流亡议会议员到场声援，多位法轮功学员也讲述了中共在澳大利亚跨国镇压的真实案例。那么在澳洲的有一个城市的话，我们举行了真善忍美展，那邀请了当地的市长来看美展，那他也非常感动吧。那么他在他的社交媒体上呢，就贴了一个信息，就是说赞扬这个美展，同时鼓励大家去观看这个真善忍美展。结果很快的话，他就收到了那个中国那边的威胁，给他打电话。让他要把这个他社交媒体上的这个信息要拿下来，否则的话呢，他和他的家人的安全都会受到威胁。那他也是非常震惊了。那么后来他把这个案例的话也报告给了澳洲联邦警察。法轮功学员蒋女士讲述了去年11月她在堪培拉一家肉店的遭遇。一名自称是中共610办公室人员对她进行了盘问和恐吓，企图套取她的个人信息，多次引诱她提供所谓的法轮功内部情报。他问我你有没有听过610，瞬间让我感到很紧张。610是一个在国内就是凌驾于公检法之上，专门迫害法轮功学员的一个法外组织。这个中年男子他就问我，他说你知道我们归什么组织管吗？他说中联管不算什么，他们是归国安和统战部的。法轮功学员董女士回忆了2022年她在堪培拉被殴打的经历。当时她发现有2名华人男子用喷漆污损她车顶上写有“中共不等于中国”的展板。在她喷漆的时候，他们对面的那个路边还有一个长头发的女的，她就给他们录像。我当时就想着，那肯定是要着这个录像去领工请赏了，是收钱了。董女士用手机录影取证，但却遭到殴打。暴徒不仅摔坏她的手机，企图毁灭证据，还把她摔倒在地，导致董女士右腿10字韧带断裂，半月板撕裂，全身多处淤伤，被送往医院急救。中华民国驻澳大利亚代表徐幼典大使表达了对法轮功学员的支持。法轮功学员长年以来不断的用这种方式在进行和平的诉求，我们觉得非常的感动。而对于他们的诉求，也就是自由跟民主，还有停止这种跨国镇压的这个诉求，我觉得也都是非常正当的。中共当局应该要停止这种不合法的行为。If they are getting intimidated on the very soil of Australia,it is very high time for Australian government to act as quickly as they can. They should not be intimidated by the way the Chinese government runs China and then intimidate the Tibetans and the Chinese outside China. 新唐人电视台记者王伟彪、陆明，澳大利亚堪培拉采访报道。